那未来这一周天气来讲的话，主要在周五以前，天气上还算是比较稳定，而且是比较温暖舒适的状况。那预计从礼拜五晚上开始，随着锋面通过以及比较强的冷空气南下之后，各地的天气上会有比较明显转冷的状况。那请大家一定要先做好这个防寒的措施哦。那目前这一波冷空气的话，预计可能会有接近到寒流这个强度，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这一个冷空气的一个预报的一个变化哦。好，首先我们现在看一下云图的部分。从云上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在台湾上空里，云量上来讲还算是比较少的一个状况。那只有像是在比较南边，比如说像是在花东的沿海以及南边这个巴士海峡这些地方，云量上是稍微比较偏多一点点。不过这些云来讲的话，都是比较是以中底层的一个云系为主。那另外可以看到，像是在菲律宾的东南方海面这个比较大的云束这个地方，这个就是目前热带性低气压所在的一个位置。不过它未来这个路径上来讲的话，因为它就会是比较偏低的一个纬度上面去往西的这个方向去做移动，所以这个热带性低气压虽然说它是会有发展成轻度台风的趋势，不过这个系统的话，其实对我们台湾的天气上是没有直接的影响。那从这个回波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这个有颜色的一个云系的话，就是这个降水回波所在的一个位置所以可以很明显看到，就是主要就是以花东的沿海以及巴士海峡这些地方，可能还是有些相当零星的一个回波在这边做发展。那有时候这个云系移入的一个状况之下，在花东地区跟恒春半岛是会有些零星降雨的一个情况所以在花东地区的话，可能还是要特别留意，就是说这个有时候会有一些比较突如其来的一个雨势出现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未来这一周一个天气上的一个变化。首先，这个是今天晚上的一个地面天气图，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在高压的一个位置上来讲的话，主要就是以日本的南方海面为主。那我们台湾附近的风场上的话，主要就是以吹这个偏东风到东南风的一个环境。所以基本上在未来这几天来讲的话，其实都是会是以比较偏温暖舒适的一个天气为主。那这个天气来讲的话，主要到明天来讲还是算是相当的类似不过我们可以看到，从礼拜四的晚上开始，在华南这个地方是开始会有一个锋面开始会有逐渐建立的一个情形所以到礼拜五白天之后的话，其实这个水汽上开始会有逐渐增多的趋势。那预计到礼拜五的晚上开始，这个锋面就会开始有逐渐通过台湾，然后随后就是北方比较强的冷空气开始会有逐渐南下的一个状况。所以在礼拜五这一天来讲的话，其实是天气上是会有逐渐转变的一个过程。那到礼拜六以及礼拜天的话，其实就会受到这一个比较强的一个冷空气的一个影响之下，所以台湾附近的一个盛行风场就会是以比较偏强的东北风为主，而且这一波目前看起来冷空气的一个强度也算是相当的强劲那这个冷空气的话，预计从礼拜一开始就会逐渐的出海，所以到了后期来讲的话，这个温度上还是会有逐渐回升的一个趋势。好，那首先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温度的部分红色这条曲线是北部宜兰的一个温度曲线，然后绿色则是中部跟花莲，然后蓝色则是南部以及台东的一个温度曲线。在礼拜五以前来讲的话，其实因为都是以吹偏东风到东南风的一个环境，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温度上来讲的话，尤其像是在白天的部分都是可以来到24到26度左右，甚至有些地方可以超过到28度这样的温度，所以在白天上来讲都算是相当的温暖舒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从礼拜五的晚上开始，随着这个强烈大冷气团或是寒流开始逐渐南下影响，所以在礼拜六这一天来讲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尤其像是在红色这条北部宜兰以及中部的中部花莲这条绿色曲线来讲的话，这个温度上是有比较明显下降的一个趋势。那我们可以看到，从礼拜天一直到礼拜一的清晨这段期间，其实会是这一波冷空气影响最明显的一个时候。我们预计像是在礼拜一清晨的时候，在台南以北以及宜兰地区给低温上，居室温都在10到12度左右。那其他地方只是在13到15度所以这一波冷空气其实可以看到，在礼拜五的时候，因为白天高温上还算是相当的温暖，不过在礼拜六、礼拜天的时候是有比较明显转冷的状况所以这个温度的一个变化上其实算是相当的大。那请大家在可能在礼拜五以前的话，可能就是要先做好这个防寒的措施。那在周末的时候就是要特别留意一下这个冷空气的一个影响。那一直要到礼拜一之后的话，其实这个冷空气才开始有逐渐减弱，然后这个温度上才是会这个逐渐回升的一个情形。好，那再就是说，从这个降雨上来讲的话，其实可以看到，在礼拜五的
之前来讲的话，其实各地都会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那只有像在迎风面的这个花莲、台东跟恒春半岛是会有些局部的降雨。那如果说南边水汽是有稍微多一点点，然后顺着这个风场北上的话，那不排除在南部的地区的话，也是会有些零星降雨的情况哦。那这个可能还是要视这个预报的资料是会适时的做跟动。那从礼拜五白天开始的话，其实可以看到，随着这个锋面逐渐的建立并且接近的状况之下，在东半部地区的雨势上可能会开始变得比较明显一点。那另外像是说，像是在北部的山区以及外岛的金门跟马祖，也会开始会有些降雨的情形出现。那到礼拜五晚上开始，一直到礼拜六的这段期间，其实就是这个锋面通过的一个状况之下，在北部、东半部地区都是容易会下雨。那另外就是说，像是在中部地区以及南部的山区，也是会有些零星降雨的情况出现。那礼拜天之后的话，其实可以看到，就是整个水汽上是会有逐渐减少的一个状况哦。那虽然说像是在礼拜天的话，虽然说像是在东半部地区以及山区部分，可能还是会有些零星的一个降雨。不过到礼拜一之后的话，其实各地都会是恢复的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所以总结这一周的一个天气重点来讲的话，我们就是要特别提醒，就是说，像是在周末来讲的话，因为就是有这个强烈的一个冷空气南下影响这个状况之下，请大家一定要先做好这个防寒的一个工作。那另外就是说，在这个冷空气影响的这段期间来讲的话，在沿海地区跟恒春半岛跟各离岛都是会有些强风跟大浪的一个情况哦。那再就是说，在明后2天来讲的话，在金门跟马祖以及清晨的西半部地区是会有些雾的一个影响所以如果说有交通往返或是搭机上面的需求，引起都要留意相关的一些相关的措施哦。那另外就是说，像是在这个5号、6号一直到7号这段期间来讲的话，在东半边的沿海上面是会有些长浪发生的一个机会。那请问海边活动的话，请特别注意安全那最后我们就是提醒，就是说在冷空气影响这段期间，如果说在水汽跟温度上有配合的一个状况之下，那在7号跟8号的话，北部跟宜兰的山区1500公尺以上的山区，以及中部跟花莲的3000公尺以上的山区是可能会有一些降雪或是固态降水的一个机会哦。那这段期间的话，其实在整个山区都是温度比较偏低，而且水汽是比较偏多的一个状况之下，那路面上也是要留意一下，会有一些路面积冰以及湿滑的一个现象哦。那以上就是今天上午的天气说明。